进来。这是同盟军主力211旅攻入腊戌城南最重要的缅军507营指挥部的画面。缅北腊戌战役进入白热化。7月7日，腊戌大雨。同盟军主力211旅利用缅军无法出动空军支援的档口，从城南五堡到12堡水库发起全线进攻。重点是五堡边上的缅军507营指挥部，枪炮声持续了一整天。同盟军与缅军展开对攻，可以说是腊戌战时爆发以来的最激烈炮火对攻。同盟军方面主要有无人机和107火箭弹，而缅军方面则有多管火箭炮和重型榴弹炮。尽管腊戌天气较为恶劣，缅军为迟滞同盟军的进攻，还是陆续派出了战机助战。直至7月7日傍晚6点左右，同盟军211旅攻入缅军507营指挥部，然后乘胜追击，派出多支小分队向五堡纵深区域进发，一度抵达五堡中心40街位置，再度撕开腊戌缅军南部防线。同盟军211旅作为果敢同盟军成立最早的部队，在这次腊戌攻坚战中可以说是绝对主力。另外有消息说德昂军也派出部队参加了这次战斗，不过这次遭遇的缅军没有像以往一样束手待毙，在丢失507营战略高地之后，缅军当晚就发动了一系列全面反攻。同盟军与缅军围绕507营高地进行反复争夺。507营战略高地是缅军在腊戌南郊最重要的战略据点，是扼守腊戌城南的关键指挥部。一旦丢失，就等于腊戌城南防御体系被瓦解，缅军数公里以内将无险可守。因此，缅军的反扑异常凶猛。经过一夜争夺之后，7月8日一大早，缅军持续炮击507营高地，加上缅军从城内其他方向抽调的增援部队再度反攻507营高地。中午时分，缅军重新夺回507营，同盟军方面选择了战略性撤退。缅军收复507营阵地后，腊戌城区一度平静下来，偶尔有零星的枪炮声。同盟军与缅军在腊戌开战几天以来，首次形成战略相持，不过这种相持很快就被打破了。在腊戌西南的向海方向，同盟军311旅继续围攻缅军68营基地，同时7月8日下午再度分兵对美航附近的腊戌计算机大学发起进攻，试图控制美航一带，切断腊戌缅军西南出口，进一步缩小腊戌包围圈。腊戌西北制高点老象山一带也是炮火声不断。而在腊戌城北面的同盟军611旅，在前一天已经从9号庄突入河北，一度推进到河北的缅军团部周边，后在缅军增援部队反击下撤退。与此同时，同盟军在腊戌到当阳一线孟崖镇三岔路口霍亚村附近使用无人机袭击缅军据点，防止缅军从善邦南部增援腊戌，提前控制孟崖公路要点。缅军67营则从孟崖发射炮弹支援。7月8日入夜之后，同盟军211旅和611旅等部分别从腊戌五堡、7堡、8堡、12堡、河北等方向突入腊戌城区，城区枪声大作，双方呈乱战之势。总体来说，目前腊戌的局势完全在同盟军的掌控之中，腊戌缅军已经处于孤立无援、被同盟军四面合围的状况。507营虽然被缅军夺回，但是缅军也没能发布俘获同盟军的图片，说明战场主动权仍然在同盟军手上。目前由于缅甸全国风起云涌的革命态势，预计缅军已经无力增援。缅甸有关媒体之前也报道，由于缅军四面出兵，连首都内比都都只剩老弱残兵了。相信只要同盟军在腊戌城区以及外围战场保持高压，用不了2-3周，腊戌城内就会弹尽粮绝，届时缅军必然会士气溃散。而腊戌外围战场共有河北、美航、弄曼、南蚌、云乃、向海等卫星城镇，目前云乃和南蚌已经被同盟军完全攻占，美航与河北仍在缅军手中，但已经被同盟军渗透。弄曼处于不设防状态，缅军现在唯一的优势就是空军，但精度实在令人堪忧，甚至有出现过误炸缅军自己人的情况，但也不排除缅军会进一步加大空袭范围，尤其是同盟军大后方木邦、贵盖等地。因此同盟军各县区也在动员当地百姓建造防空洞，进行合理的物资储备。腊戌交通方面，目前缅军已经全面封城，而之前出逃的大量民众只能通过弄曼方向辗转到达善邦中部的南兰等地，过程极为曲折坎坷。后续将结合缅北战事进一步为您讲解，欢迎订阅简易指南，下期再会。干得喽，弟兄！OK， Yes sir， OK， 干得喽，干得喽，来挪比，来挪比。等我打完这场仗，如果我还活着。